我觉得比较危险的啦，就是大立光的部分啊。是大立光如果手上如果好消息是，我相信比较少人有大立光啊，没错，因为太贵了。对对对，这是好消息啊。那大立光的部分，我是比较稍微觉得要小心一点点。为什么？其实不是大立光不赚钱，你知道吗？对，大立光其实本身是赚钱的。我们可以看到下一张的大立光，我帮大家画的一些技术线型的部分，它就是在半年线怎么样都上不去。大家有没有看到我帮大家画这个半年线的部分？越盘越半年线上去就下来，上去就下来，怎么样都是假跌破。对，对不起，是假突破。对，假突破。对。好，假突破一直上去就上不去就下来，而且呢一直要往下探底。你看一下我帮大家画的最后的一个前波的低点，一直在往下跌破。所以我建议大家，如果手上有大立光，那不幸中的大幸就是我刚刚讲的，应该很少人有了。好，所以呢大家要小心一点呢。大立光又在跌破前低了，那为什么大立光这么弱势呢？其实啊。这跟它的股价有一个关系，什么关系？就是它产业已经进入了一个成熟期了。我们看到下一张的部分，大立光的每年的 EPS 有没有看到？它一直维持在180，从2013年大幅成长到180附近之后呢，你会发现它就没有什么太大的成长性了。它对法人来讲，那个吸引力不足了。对，也就是说，我们很多时候你会发现，有一些股票为什么本益比特别高？就是因为大家对它未来有期待，对，期待它未来会很好。可是你当他发现了这么多年以来啊，它的营收啊，就是 EPS 就一直维持在180附近，也就是说它已经进入到了一个成熟期的阶段了，就有点像是鸿海。鸿海之前股价为什么很低？因为鸿海对它没有想象空间啊，对不对？它就是每年就赚8块，每年赚8块，就没有一个成长性。那我想啊，大立光啊，它最主要的原因不是不赚钱。是它的成长性过了，那除非它有新的一些产业动能带动它持续的向上，那不然的话，现在呢，因为它进入了成熟期，成熟阶段的公司啊，它的本益比都没有办法比较高。我们可以看到一下，它之前的本益比都可以到30倍，那你有发现它最近的本益比一直在往下？对啊，为什么一直在往下？因为它已经进入成熟期了。也就是说了，它每年赚180的话，说真的，大家可以用手去算一下，算出来可能大家会觉得很恐怖。它每年假设赚180，对不对？对。那正常的一个就是成熟期的一个公司的话，它本益比可能只有8倍到12倍哦。那如果我们算12倍的话，180乘以12倍，它目标价这个2100耶，2100现在离现在很遥远耶。我不是要吓大家，我只是说相对来讲，就是如果说产业进入到一个成熟期的话，就像之前的鸿海啊，之前鸿海大家应该有印象吧，都是在70、80块这盘整盘很久。对。那鸿海70、80块的话，它的本益比的话，它每年就赚8块，很稳的8块，每年都是8块，那本益比就是8到13倍左右，一直在80到100块之内震荡。所以我预期啊，如果大立光如果没有一个新的一个成长动能的话，它可能就沦为一个成熟型的企业。成熟型的企业的话，它的本益比相对来讲就是比较不会那么高，不会那么高的话，它股价就会有压力。所以呢，如果说你这一波没有办法避开的话，建议啊，下一波如果有反弹啊，一样月线啊、季线啊、年线之上的时候，如果涨不上去，比如说像刚刚我们给大家看的半年线，下一次回到半年线的时候，还是一样3天之内上不去，我建议看是要不要换股操作。有没有看到它每次突破半年线都上不去嘛？对不对？所以我觉得这一档要特别的小心。那另外面板的部分啊，我们可以看到第25张的投影片啊，面板的价格是持续的向下。那其实一样啊，其实就像我刚刚讲大立光，为什么我们要先讲大立光？因为产业啊都是有一个循环性。对。当它报价持续向上的时候呢，它营收获利就会持续的向上。那所以就带动前阵子的面板类股啊，它的股价就持续的向上，因为大家对于面板的涨价就觉得它未来的毛利率、盈利率会向上的提升。但是呢，也因为货柜的问题啊，因为最近啊，就是缺柜啊、塞港的问题啊很严重啊。那现在很多我们上礼拜就跟大家讲了，很多的品牌商啊，电视都在那个港口啊，没有办法进来啊。就卖不出去啊，它其实是有需求的。
所以呢，它拉货的动能减少了，拉货的动能减少了，就代表它的面板的价格就开始向下跌，果然到现在听说已经跌到10到15%，人家台积电是涨价10到20%，那面板的价格也是逆势的跌10到15%，是，而且还有什么折让也要什么一些就是结束嘛，对不对？要有更多的折让，所以呢，面板类股啊，它的价格啊就一直在往下，那市场也缺乏信心。现在呢，我们可以看到面板类股啊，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营收成长动能啊就开始往下，我们可以看到红色的彩金很明显哦，这个叫做每月营收的成长，你看它营收的成长就是2020年开始是不断的向上成长。可是到最近几个月呢，它的营收成长都开始在往下，是负成长的。这代表一件事情啊，面板类股的营收开始在往下了。所以呢，面板类股的营收开始往下的话，它成长动能可能就是开始有点出现状况。但是好消息是什么？它的毛利率啊，还是维持在相对的高档。我们可以看到毛利率的部分，再看到 EPS 的部分也还是维持在相对的高档。所以呢，我认为啊。现在的那个群创、友达跟彩晶的部分啊，其实我们上个礼拜就跟大家画过一个趋势线。我们来看一下群创的在29张投影片的趋势线的部分，我帮大家画出来的。其实上礼拜就帮大家画出来了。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下跌趋势线是很明确的。我们可以看到它一直要往下跌破新低。那目前来讲呢，它一直往下探。最近台股在往上涨呢，它好像也没有在往上涨，完全没有。所以我觉得完全没有，完全没有涨。那我觉得，如果说啊这样的状况之下，如果说你觉得还想要继续等下去我会建议你观察一下我帮大家画出来这个区间的部分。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它的 KD 指标就是在相对的低点，就是在 KD 20以下。那 KD 如果到80，它还是在这个小小的区间。你有没有看到这个区间其实很小，而且相对来讲是低。所以呢，如果说下一波你看到啊 KD 指标来到80的时候，它还是在这个区间里头的话，甚至是区间的上缘都没有办法突破，我觉得那个时候就是相对来讲会比较危险一点点，大家可以观察一下，好不好？那如果说反过来啊，如果到 KD 80了，它能向上突破这个区间的话，我觉得就是相对安全，也许你可以再等一阵子。那我们可以看一下今天的股价的部分，3481的群创，今天应该还是在17块附近震荡，还是相对来讲，在我刚帮大家画的一个低档的区间里头做震荡嘛，对不对？好，所以呢，我建议大家就是搭配技术指标 KD 指标去看一下。当 KD 指标回到80，也就是说，已经买盘比较多的时候，它还是没有办法点火向上，我觉得相对来讲就是比较危险一点点。对，我觉得大家可以去观察一下。也许，如果说你真的很担心、很害怕，我觉得其实股市长期来看，我还是给大家一点信心呐。好，长期来看都是偏多的。是。其实面板大涨大跌也是这么多年了，之前也是跌到7、8块，也是又回到20、30块。你如果从过去的历史区间去看的话，其实啊，面板类股都会经历一个景气循环的一个上上下下。所以我觉得，如果说你真的没有办法就是忍痛换股的话，也许就是用时间去换取空间呐。也就是如果你没有压身家的话，对不对？毕竟面板股它的股价还是偏低嘛，你可能进场的价格，你说就算20块好了，它还是跟其他股票比起来，相对来讲是比较便宜的。老师的意思是这样嘛，对不对？对啊，对啊，我是觉得长期啊，就是你就变成要放比较长期啦，真的是要很长期了。对，我只是跟大家讲，真的你去看一下过去来讲。3、5年它就是一个循环，3、5年就是一个循环。如果这一次你不小心买到最高点的话，记得下一次不要在那么高点去买，好不好？下次就是低档的时候再来买啊。如果说你有资金的话，你真的要坚持下去的话，就是记得不要那么快的加码，等到跌的，比如说离你的成本有15%、20%再加码，15%、20%再加码，不要有跌就加码，因为我觉得很多散户有个习惯，就是有跌就加码。结果殊不知，它的底部都还没有见到，你就不断的把钱撒出去，结果到它真的低点的时候，你已经没有钱来进场了。对，没错，我指的是，如果你真的要加码、要摊的话，也要有秩序的摊，有系统性的摊，对，这样才能把你的成本有效的降低。其实面板驱动 IC 最近也是蛮惨的，因为他们要绑在一起看嘛。如果面板的需求还有报价是持续的往下走，对于驱动 IC 这一块，也是大家近期不要碰的股票吧。对，那我会觉得
我今天也想谈一下驱动 IC，就是因为最近驱动 IC 也因为面板的关系啊，就是持续往下跌，然后再加上最近有一个消息，就是台积电要涨价。对，不是昨天就有消息说，哎，IC 设计是卡在上游跟下游的中间，很两难，对不对？不知道该转价吗？对，你想要转嫁给下游啊，下游可能又没有办法买单，对不对？然后又面板类股又下跌，那很多人就很担心啊，像那个联咏啊、天钰啊、敦泰啊，都是面板的类似驱动 IC 这一种股票。好，我们直接看一下联咏的部分。联咏的话，我们可以发现啊，昨天这么悲观的情况之下，有没有？就利空，它其实也没有太大的在往下跌，它跌破之后马上拉起来。正常来讲啊，如果是有利空，它真的会跌的话，它应该就会在持续的往下跌。但是呢，我们可以看到它跌下来之后就马上往上拉，就代表说有一定的买盘在承接。所以我觉得，如果你手上有不管是天钰啊，或者是联咏啊，或者是敦泰的话，其实你可以用利空去测。你利空去测的话，今天其实股价没有什么跌，其实都是好事的。不管是联咏、天钰或敦泰，好，所以呢，我们可以观察一下这礼拜。我认为这礼拜这个利空就会发酵完，这利空发酵完，股价还是都没跌的话，我只建议大家坚持下去啊，坚持下去，它一定会拉回来的。那我们一般来讲啊，就是利空股价就会跌，利多股价应该就要涨。但是如果出现利空不跌的情况之下，我认为股价也许是落底了。现在跌那么多，你就不要太担心了。既然跌到，如果你手上有的话，都跌成这样了。就干脆两眼一闭，先不要看，它也许就拉回来了，好不好？那另外有一些驱动 IC 其实也是不错的啊，对不对？就像我们昨天我们有看到那个 Type C 的 IC 设计厂商，我们看到第3期的投影片，之前有跟大家分享过，就像那个 Type C 的有微风、智原、祥硕、创维跟裕创这5档是 Type C 的 IC 设计厂商，其实昨天表现还是不错的。好，昨天创维跟祥硕呢，这是一度涨停板。好，所以呢，我一直跟大家讲啊，整个类股族群会同涨同跌。那 Type C 的相关族群的话，你要看到一个精神指标的部分，就是在祥硕跟创维的部分。是祥硕跟创维如果能持续向上涨的话，这个类股族群其实表现也都会不错。像今天有没有？今天我们可以看到祥硕的部分，现在表现还是不错嘛。现在台股在跌，它还是收红的，对不对？好像创维的话也是一样。创维的话，它的代号是6104，有6104的部分还是在向上，在创高嘛，对不对？你看今天这个跳空缺口，目前台股啊指数在下跌，我刚刚看到的嘛，对不对？对，指数在下跌，它跳空缺口还是没有被跌破，哦，还是维持这个跳空缺口。我认为这几天还是蛮有机会持续的向上，所以创维我觉得是表现的不错的。所以如果你要 Type C 的相关类股族群的话，记得就是观察一下。祥硕跟创维有没有办法持续的向上创新高？至于如果你们要从基本面去观察的话，其实啊，基本面去观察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营收的部分，其实啊，营收的部分蓝色的线跟红色的线，蓝色的线是智原，然后红色的线是祥硕，你看它营收都是持续的，还是在向上创高嘛，对不对？裕创也还不错。好，我们可以看到下一张的部分，下一张的那个毛利率。毛利率的部分呢，也同样是持续的向上涨。那我们可以看到红色的部分是比较持平，那持续比较向上标幅比较大的是创维的部分，所以创维股价是蛮标的，准备要再创历史的新高。那再看到下一张的部分呢，我们可以看到营业利益的部分也是一样，创维的部分向上涨的幅度是比较大的。好，裕创也不错。好，再来我们再看到下一张的部分。下张税后净利率的部分啊，那祥硕因为它的本体比较不一样嘛，因为它股价毕竟是2000多块的股票，对，所以呢它的营收当然是会比其他人来得高。但是你如果说你要看成长性持续的向上的话，我们可以看到裕创啊，还有就是创维啊，这一季就是 Q2 表现也都相当的不错。好，所以我觉得裕创跟创维的话，大家也可以看一下，好不好？如果你不想追高的话，也许可以去看一下裕创。如果最近呢，如果说你要涨势比较强势，想要做比较短一点点的话，我觉得你可以去看一下创维的部分。今天创维刚刚我们有看到这个跳空缺口，刚刚有没有看到？就跳空缺口如果没有被跌破的话，我觉得啊，整个趋势还是蛮强劲的。所以 BCI 的指数啊是大涨，BCI 指数就是散装航运的指数。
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一波啊，长荣、阳明、万海、货柜三雄啊，还是在一个低档区间，准备要向上挑战前波的压力线而已。但是呢，散装航运却走势相对来讲是比较强势一点点的。对，散装航运这一波先起涨的就是有中航跟四维航，所以中航跟四维航呢，大家可以观察一下。中航的80块的整数关卡也没有办法就是撑住，80块的整数关卡如果有办法撑住的话，后续表现都会不错的。好，再来四维航的部分呢，四维航的部分它也是快要突破新高了嘛。那最近就是观察看70块的压力线有没有办法突破。那如果你要再观察另外一档就是货柜三雄的部分，我建议观察就是万海。我们一直讲万海是一个精神指标嘛，是万海如果能守住250块的支撑线的话，其实整个航运类股都还是会不错的。所以观察的重点就是三档标的，因为我们就一直讲了，整个类股族群会同涨同跌，但只要几个指标性的类股能持续向上涨的话，你手上的股票应该都不会太差。所以万海的部分你就看250，其他四维航跟中航、散装航运的部分，刚刚也分别跟大家讲过，至少要维持在相对的高档。如果这几天如果台股持续的又有在震荡的话，那这些散装航运、万海都能维持在相对的高档的话，我觉得航运类股就不会悲观。航运类股不悲观的话，我觉得你手上的船票还是有机会继续向上涨，因为毕竟大跌已经跌很久，这一波其实基本面是没有问题的。那最重要的问题就是筹码面嘛。对啊，就像我们这一波台股一样，这现在跌什么？就筹码在担心害怕，你担心我担心，大家都要担心嘛，对不对？我之前跟大家讲过，要解决这个担心最快的方法是什么？砍掉，对，把你手上的股票把它砍掉，砍掉最快，砍掉你就没感觉了。对，砍掉就不痛了，就痛那当下就剩下就不要再去管它了。对，然后涨回来又继续痛。对，所以有的时候散户心态难免的。对，对，难免的。所以我会跟大家讲说，这几个指标你去观察一下，如果这几个指标都没有问题的话，你手上的船票也不要太轻易放手。